嗨，大家好，我是 Tim。Hello，大家好，我是 Cassie。你像之前有个留言说我们应该改个名字，我叫狗蛋，你叫翠花。嗯，差不多，这个英文名字也差不多，就这个意思大家好，我是狗蛋。啊。啊，我不要。今天我们讲的是人工智能。你听到人工智能的话，第一想法就是第一印象，你听。对，电影，就比如说 Her，嗯哼。然后还有就是那个 AlphaGo，还有。上次我看了一个视频，是那个机器人可以就是各种障碍跳跃跑步的那个叫那什么名字？个 Boston Dynamic，大家听到 AI 最常能想到、联想到都是电影的，就像你说的，电影是《Her》，然后还有《黑客帝国》，然后还有《终结者，OK，》，I will be back，I'll be back。还有最经典的《西部世界》，那个人工智能主角都不知道自己是人工智能，机械姬，还记得机械姬电影吗？美女机器人。人工智能是 artificial intelligence，人工智能是研究、开发和拓展人类智能的一个科学技术，就是人类会把它比喻为像300年前18世纪的蒸汽机革命一样伟大的，会推动人类发展的一项技术。你知道什么是蒸汽机吧？对，就用来蒸包子那个东不是啊。西。AI 的由来其实是一个1956年的一个会议。Dartmouth Conference 是几个非常著名的计算机领域、数学领域、物理领域的各种科学家、大牛。大牛，各个领域的大牛来参加这个会议，然后他们第一次提出了这个 artificial intelligence，就是人工智能这个概念。最经典的一个人工智能的一个概念，就是大家可能会听过，就图灵测试，听过吧？听过。对，图灵测试就是说，图灵这个科学家，他是一个英国的一个计算机科学家。他有提出很多个版本的图灵测试，最出名的一个版本的图灵测试就是，如果一个计算机被30%的人判断错误，就是说有百分之七，只有70%人判断出它是一个计算机，30%人分辨出来它是一个计算机还是人的话，它就通过了图灵测试，就是一个比较 naive 的，就比较朴素的一个判断机器能不能达到人工智能的一个理念，一个标准。相当于就是他只要骗过了人，对，让骗过一定量的人。骗过一定量的人，然后让那个人觉得他一定不是机器，他就通过测试对，了。但是因为这个图灵测试提出的比较早，它也只是一个最浅显的、最朴素的一个标准。其实现在人工智能已经不能用图灵测试的标准进因为行这判断标了，准不够严苛。不够严苛。就比如说，如果你不能判断它是不是人和机器人，你只能得出了一个逻辑上的推断，就是这个机器无法被人识别出来它是人类和机器，只能证明这点，它不能证明这个计算机是有思考的，不能证明它有思维，这是最重要的。人和计算机的区别就是人是有思维的。人有直觉，人有想象。简单的讲一下，人工智能的一些应用领域，就比如说你会说话，又喝一口汤。就比如说你人是会说话的，你能知道我在说什么，你能听懂我在说什么，你的人脑会翻译，这叫做那个 speech recognition，就是语音识别。你用微信来说一句话，它能识别出你的语音出来。转文字吗？对，就是转文字，这就就是是人语工智音能，转文字，语其音实转就文是一字。种人工智能，但是是对，比较简单的。也不能叫比较简单，也有非常厉害。就比如说，speech recognition 有不同的语言，有方言，其实很复杂。就是你要怎么判断一个人讲话的时候，他是中文、英文夹杂，或者是粤语，或者是不同样的西班牙语、英语，这不是一个简单的入门的一个技术，它还有非常非常大的发展空间。比如说，你会看文章，我们会沟通交流，你听得懂我在讲什么东西，而且是非常直觉的反映出我能讲什么东西。这就是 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就是自然语言处理。就比如说 Siri，你跟他讲话，他能理解你讲什么，他不光是能把它翻译，就是读懂，他还要去理解你，然后给你出一个你想要的答案。Hey Siri，谁是世界上最漂亮的女人？是你吗，白雪公主？错，错，是我老婆。通讯录中好像没有老婆，请问你妻子的姓名是什么？你现在的眼睛，你的眼睛注视着英俊的我，就你能看到我分等一析，下，等一下，我得缓一会儿。这就是 computer vision，就是计算机视觉。我们每天在使用，比如说特斯拉的汽车，特斯拉汽车它的 camera，它的摄像头就在捕捉路况，它会分析路况什么样的 object，就什么样的物体是什么东西，它在做出行动的判断。哦，它可以识别出来，比如说是一辆公交车，还是一辆小的私家车，或者是自行车，或者是人，还对，分它辨是速可度，以还分看。辨路灯，是通过 computer vision，就计算机视觉
来去分析到底是什么东西。你是一个人，你刚开门走进来，坐在这个凳子上，这也是人工智能所要实现的一个东西。就人工智能对应这样的是 robotics 的机器人学，因为我们人类的运动是完全是靠直觉，就是脑子有一部分东西是控制这个东西，我们不需要知道怎么样能把手抬起来。比如说你举一个酒杯，你要牵动到很多的肌肉，但是你其实并不知道哪个肌肉是怎么样动的。但是如果你是要用 AI 来实现的话，你需要机器人去学习它要怎么用它不同的肌肉，就是每一个，然后小马达在机器上也是需要不同的，你的力道搭配才能完成一个动作，这也是人工智能需要完成的一个领域。它必须要特别精确的计算每一个角度。对，就比如说你刚刚提到的那个 Boston Dynamic， 它可以翻跟头了，而且它会因为它的练习的变多啊，会越来越快。对。就如果他摔倒的话，他会学习到怎么样下次来调节，而不用人工进行来调节。如果人工干预的话，你需要很多的测试。哇，他以后可以跟那个体操运动会呀。就比如说，你是作为一个人，你能发现一些事物之间的规律，把它进行分类和总结。就茫茫人海中，你一眼能知道谁是美女，谁是帅哥。AI 也有这样的技术，就是它通过模式识别叫 pattern recognition， 把不同的物体通过它们的 feature， 它们各种各样的参数来分类总结在一起，就能一眼，就比如说你的人脸识别什么东西都需要这个来匹配你，就像我们手机面部解锁运用了很多这样的技术，而且很多是用在那个量化交易股票上。你看到一些什么样的曲线，你通过模式识别把这个曲线匹配到以前曾经出现的股票的曲线上来进行未来的预测。所以现在很多公司现在做量化交易就是用机器做的交易，都不是用人工来做交易了，人工智能的方式来进行炒股。而且准确率会变高吧，准确率会比人判断的高，所以散户被割韭菜是命中注定的。就是因为他们玩不过机器，因为人工智能的机器分析很多因素，就是它分过历史的因素，分析当下的市场经济，分析股票之间的关系，有非常多维的参数来进行一个股票的预测，所以你怎么能玩得过它？你看好一个行业，你也可以通过人类的判断，你来判断一个行业，你长期持有它是 OK 的，你还是可以有机会能赚到钱。但是短期的频繁的交易，就是高频的交易，你是玩不过这种量化交易的公司的。要不我也来口吧。你不怕你等我嘴瓢？人工智能分类就是首先第一个是 artificial narrow intelligence， 就是弱人工智能，就是简称弱智，就是 narrow 就是比较窄，没有自我意识，就是比如说 AlphaGo， 就是它会下围棋，对不对？它击败了它只能下围棋。 Siri 是能读懂你今天说哦，你开车去到哪，给你一条线路，你问一下今天的天气，它告诉你今天是什么样的天气。你不可能让AlphaGo 说今天的天气是怎么样的，你也不可能让 Siri 去下围棋战胜柯洁，对吧？而且特斯拉的车他开车他也不会有脾气，他不会有路怒症，这些就是我们所谓的弱人工智能。就这个人工智能技术只能在特定的领域上，它不是一个宽泛的一个技术。我们今天2020年所有的人工智能都是这一类，就是我们能接触到的刚刚所有都是弱人工智能。然后有弱的人工智能就有强人工智能，就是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就是强人工智能就相对弱人工智能的话，它会简单来讲它是更牛逼，更接近人类的智能，就是它可以像人类一样进行思考进行学习，然后它可以有自己的意识和自己的思维。现在有两个最著名的机构，一个是 OpenAI， 一个是 DeepMind 是谷歌的， Elon Musk 投资的是，他是第一批 founder， 是 OpenAI founder， 但是他在那个2018年时候退出了。为什么？你猜？玩特斯拉没钱了呗。有一种说法是，就通过 OpenAI 的研究，他有点害怕 AI 未来能做的事情，所以他退出来了。但他这只是一种逃避啊。对，但是这是一个猜测，我不太相信了，我还是比较相信他字面上的说法，就是因为特斯拉也要开始研究自己的人工智能。他还是想研究自己的，他怕 conflict of interest， 就他怕利益冲突，所以他退出了 OpenAI。 第三个分类就是超人工智能， artificial super intelligent， 这个就不用太多解释了，就是未来才会实现的，就是全方位的超越人类。他做的所有的事情是人类不能做的，都是人类完全不能做的。我们活着的时候能看到？不知道，因为现在发展蛮快的。对，他又说到另外一个理论，就是起点理论。起点理论就是当人工智能超越人类智能的那一刻，就是一个新的时代，就叫起点，就是我们要看看什么时候这个起点能到来。那会不会把人类灭掉吗？有可能，不知道，但人类绝对不会停下于对人工智能的研究。
那是不是有一天会人工智能占领地球，然后我们坐着 SpaceX 的飞船去火星了？你是不和上期内容连起来是吧？对，然后如果没看 过连上期续剧内容，那我们上面有一个链接可以看一下上期。首先要纠正一下奇点啊，不是奇点，奇点是奇偶的奇，就是在数学里，只有在图论里，在物理上才会发叫奇点。AI 的实现方式，最重要的一个技术就是机器学习，你应该听过吗？嗯，听过吧？没吃过猪肉，应该也看过小猪佩奇哈。机器学习的技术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给那个人工智能作为基础。是机器学习有各种各样的技术和算法，机器学习就通过各种各样的算法来 training 这个 program，就是给很多数据让它自己去训练，然后得出它想要的一个输出，一个思考的输出。然后机器学习的算法也非常多，比如说逻辑回归，有线性判别分析，有决策树，有朴素 BS，有 KN 算法，有随机森林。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概念就是神经网络，你应该也听过吧？就是神经网络，就是关于 deep learning，就是深度学习。就是刚刚我说的一些机器学习东西是相对来说比较浅的。现在因为数据量的增大，然后人类给它的各种任务更加的复杂和繁复，所以研究者发明了更多的先进技术来进行深度学习的东西。最重要的一个技术就是 CNN，就是卷积神经网络。我能实现很多深度学习的一些技术。我现在有一种上课，听老师讲课，然后思想跑毛的那个状态，就是高中的时候，就是那种上面讲着数学课，然后我已经想到了音乐和体育课的那种感觉。没想到初恋吗？就引用一个叫大谷的一个人工智能学者，他做了一个 project，就是给1920年的老外拍了一个北京的视频上色，不光是上色，他用人工智能还进行了帧数的还原，还有去除那个胶片上的污点的各种东西。目前人工智能的一些缺点，就是现在人工智能是没有感情的，就是弱人工智能是没有感情的，无法跟你有情情感感上、上的情交绪流，上的东西，对，它没有感情色彩，它就也不没有。能用来谈恋爱。对，你忘了《Her》这个电影吗？未来就可能有可能。那未来都不需要找老对，公了。我也想要叫 Scarlett Johansson。你不是喜欢高圆圆？就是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就是现在目前人工智能是没有想象力的。想象力。对，人工智能还哪有想象力？想象力是什所以么？它相当于是它有一个边界。对，目前人工智能只是完成一些你给它的任务，但是想象力其实是没有任务的。想象力其实是具有创造性的东对，西。就是创造力和想象力是一个东西，就嗯。是目前人工智能说不能做到，但是现在已经有很多学者开始做这些东西，就是做人工直觉和人工想象。对 AI，其实最重要的是什么？为什么以前没有 AI？就是因为现在的计算机的计算能力比以前快的非常非常多，需要有更多的运算能力，所以让这些算法，刚刚我说的很多算法都是非常power hungry，这种急需这些运算能力的。如果你计算机运算能力不达不到的话，你的人工智能是的算法或者实现起来是没有办法实现的，可能要算很多年，已经没有意义了。你必须要很快的去把这个任务给完成掉。然后现在 AI 还能做很多东西，AI 能听音乐，能写文章，还有很重要的就是做医疗诊断。我们先听一段 AI 的音乐。哎，那岂不是以后的流行音乐？以后的流行音乐是不是就是口水歌那种类型的？其实基本上不需要麻烦到那对种啊，作曲人去以写后的了，歌曲，如果你的歌曲都是45362551的话就直接 AI 就编，AI 辑就就可好以把了，这种歌曲全它可给以把所有的可能凑在一起的规律排列组合的给你列出来，然后你觉得哪个好听你就去唱呗。那以后我们能干点啥呢？这个世界的技术无限接近于起点时刻的时候，你还能做什么？但是这个东西也不用害怕，就像蒸汽机一样，大家以为蒸汽机能取代火车、取代马车，当纺织厂取代纺织女工的时候，大家都以为是失业了。但是会有更多的人会提供到第三产业去，提供给你服务，比如说给你按摩，给你去做美甲。的这就生是为什活，么现在科技发展以后，我们现在更多的人会专注于你说的灵性和精神上的一些思考和追求。以前人是还在追求温饱。也没有时间去思对，没考。有去时间去思考精神上的追求，有可能你就有更多的时间，人工智能可以给你更多的时间去追求这些东西，让这个问题让未来人去解决。我们现在就是发展科技，不会有任何问题。就从历史的上来看，人类发展科技带来的利益远远大过弊端，而且弊端大部分都是当下的，在未来这些弊端都不是弊端。
然后 AI 还能写文章，我给你看一篇 AI 写的文章，这个文章蛮逗的。这个文章讲的是 "Recycling is good for the world"，就是 AI 要写一个反对这个的。所以他上来就反驳了，就感觉有点像辩论呢。AI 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技术，就是目前大家都比较感兴趣，就是医疗方面的。现在我们通过我们的医疗花费了我们大量的钱，就特别是研究药物和治疗癌症，这两个都是无底洞。你可能25亿美金、几十亿美金研制出一个药物，有可能都不一定能达到临床的效果，有可能钱就浪费掉了。所以这也造成为什么药物这么贵的原因。AI 的计算能力可以让更多的可能性成为可能，就是它可以远远的节约制药的成本。药物就比如说简单的话，就是说是化学嘛，不同分子的搭配，不同分子的组合。然后化合物、有机物之间的搭配，然后 AI 可以做运算这些不同的组合，能比你人类计算的更快。哦，不错啊，我讲完以后，你这酒都没喝完，现我在今天有一点口进口。步哈。上次你喝完了。上次喝完了。AI 还有另外一个小应用，啥？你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搜一下"叉叉叉人工换脸技术"。叉叉叉人工换脸技术。迪丽热巴挺好看的，这一段掐了别播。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了，我们今天讲了 AI，希望大家喜欢这个题目。然后支持我们的朋友呢，记得要点赞，然后还要给我们留言，然后告诉我们你们的意见和你们的想法，还有你们知道的信息。然后我们希望在留言板块跟你们交流，然后希望你们能够订阅我们，长期关注我们，我们会一直持续更新的。谢谢，拜拜。其实我刚忘讲了一个梗。什么梗？就是我们今天讲的是 AI，对不对？嗯。就是四舍五入，其实是在讲爱。土味情话吗？你确定吗？在这种视频上，你要加土味情话啊？行，就这样吧，大家赶紧让宇宙充满爱。